耶和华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名伫全地何其美！你将你的荣耀彰显伫天。你因为受人的缘故，对囡仔婴甲食冷的口中建立了能力，互受得甲报仇的闭口不言。我观看你指头所造的天，并你所陈设的月亮星宿，并讲人算什么？你竟然顾念伊；世人算什么？你竟然眷顾伊。你叫伊比天使微小一点仔，并使伊荣耀尊贵为冠冕。你派伊管理你手所做的，互万米，就是一切的牛油、田野的兽、空中的鸟、海里的鱼，凡经行海道的，拢伏伫伊的骹下。你派伊管理你手所做的，互万米，就是一切的牛油、田野的兽、空中的鸟、海里的鱼，凡经行海道的，拢伏伫伊的骹下。你派伊管理你手所做的，互万米，就是一切的牛油、田野的兽、空中的鸟、海里的鱼，凡经行海道的，拢伏伫伊的骹下。耶和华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名伫全地何其美！